鸦片草吼，唔使紧张啦，我等下吼问问你几个简单的问题，你就照说讲就好，好冇？好。亚早年有出国冇？冇吼，然后亚早年有发烧有吐，还是喉咙痛冇？没冇。没冇吼。有跳戏困难，有流鼻，还是规身酸软冇？都冇。都冇吼。好，等好，鸦片吼，人个签名吼，呀，下杯。来，上手的捡起来。先生，等下，我。做嘛呢？先生，我做得先去学鸟嘛。学鸟？唔是啦，一下来听听啦。打好仗去学啦。好，来。你会吃脚大哦？唔吃错，还有其他的办法系冇？来啦。先生，等下。有样诶。先生，等下哦，做得较细粒条嘛，我惊痛啊。老你讲，我吼朱砂吼一旦就当专业，吼，我相信我，好冇？好啦。头拢讲，我其实哦，嘿，当惊痛啊，我也当紧张。按太你还会讲朱砂哦？我较早一点的讲，我做得老人用无痛的朱砂。有哦，真紧哦。真紧，好来，好，听听嘞，跳台戏，好，肩跳不用强松掉的，好，上手的捡起来。好。等下吼，唔是看眼，俺会算1、2、3，到3，俺才会做下去，好，打下去的时间吼，很出来就唔会痛嘞。好，我准备好了。准备好。来哦，准备3。好，家大家看起就知道动神气嘛。那先生吼真当紧张吼，韩国咧顺向嘅医生还问佢讲，朋友放轻松一点，不要那么紧张，还要问他一些出国史、旅游史，你还你去注意防晒的时间，你先生啊医生都会问你嘅问题，也系护理师，你让你注射之前要帮你核对你的资料，看系唔系真件系你，你咧你下出来好看，加看到呢条嘅指挥韩国机嘅样板型号，首先老太太搞咧是乜嘅咧？喉咙痛。你最近有没有感冒喉咙痛啊？喉咙痛，记得这个喉咙的喉一样比较难发音哦。喉咙痛，比方讲咧，你做得讲，我感冒了，喉咙有点痛，很多诶喉咙有一些的痛，很多诶喉咙有一些的痛。你做得老先生安尼讲，老医生安尼讲，很多诶喉咙有一些的痛，喉咙有一点点的痛。那撒下来呢，很多的时间有可能发生那个动作，比如讲呢，咳嗽，他方用板讲，促，就一个字，促，要短促哦。再一次，促，一样我们可以造一个句子，我感冒了，一直咳嗽。他方用板讲呢，很多的紧促，很多的紧促。这时候呢，两个时间会促加下天促，会留做嘢咩？大好势来，冇可能配上人会留到，你唔系感冒天天哦，唔系很多天天哦，当等人讲。很多的时间唔但将促，有人会喉咙痛，还有人会用板型呢。流鼻水，他方用盘形讲呢，流鼻，我们就可以造一个句子：
我感冒了，一直流鼻水。下方用牌形容呢，我看到的紧流鼻，我看到的紧流鼻。你可以在跟医生看诊的时候呢，就老去讲你的病况是怎么样，有发生哪些事情呢？沙下来呢，根本的冲掉是注意防沙。所以呢，要教大家是打针，客家话怎么说呢？朱砂，再一次哦，朱砂。好，相信大家都学会哈，朱砂。我们就用一个句子来学。朱砂要去哪里呢？去诊所。我要去诊所打针。客家话怎么说呢？我要去诊所朱砂。我要去诊所朱砂。配上你问你的时间，你个预防沙要去那片朱砂呢？你就坐在老里讲，我要去诊所朱砂，我要去诊所打针。接下来，朱砂之前呢，嘅护理师可能會老人講，來深呼吸，下方用牌形容，透太氣，透太氣，這個 tail 一樣哦，有點類似英文的 tail， 但是呢，我們把它發完整一點 ，tail， 透太氣。好，那護理師可能會跟你說。慢慢的深呼吸，基本用牌形容呢，天天呢透太氣，天天呢透太氣。那深呼吸完之後呢，他可能也會跟你說，放輕鬆，不要緊張。那放輕鬆，下方用牌形容呢，不用強慫。不用强怂，要记这个怂的时候呢，嘴巴要比较嘟一点，要圆一点。不用强怂。好，我跟你说，你的肩膀放轻松一点，不要这么紧张。肩头不用哈强松到位，肩头不用哈强松到位，肩膀放轻松一点，不要这么紧张，是不是？經過嘅欣賞，老護理師老人問診過後，老人講不用下強鬆到誒，唔是按緊張過後咧，撒下來按你知道，自家用牌型表達自家嘅身體狀況過後，啲診所地步，啲正常正經地步，係會發生哪一條事情咧？不按你聽下來，看下去咯。